生欺负那个男生，他的脚就一直靠近裙子底下。对，他现在手机的荧幕就是摄影机的画面。看好，站好。3、2、1，等一下，现行办把你移送哦。可以现在和解吧？你和解，你在法院再和解好不好？目前活动已结束，期待明天再相见。发现脚边有异状，立刻寻求警察帮忙。欺负那个男生，他的脚就一直靠近裙子底下。对，他现在手机的荧幕就是摄影机的画面。有人趁着人挤人偷拍裙底，远警立刻巡逻，很快就找到人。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有在偷拍别人的什么吗？被盘查支支吾吾，但是用什么工具偷拍的？远警仔细检查，一低头发现他鞋子有异状，当场将他逮捕。等一下，现行办把你移送哦。刚刚我想跟他们。你和解，你在法院再和解好不好？想要大事化小没有用，直接被带回警局。原来他偷拍的工具是这个。用胶带把密录器粘在鞋子上面，看见穿短裙的女子就伸脚偷拍，动作太诡异，被当场抓包。车站前广场当时有许多的民众正在这边提前卡位要来参加活动，当时呢正在看台上的歌手彩排，只是没想到注意力就在台上的时候，嫌犯是趁机下手犯案。事发在8号晚上9点多，这名29岁谢姓男子没有工作，无所事事，竟然跑到人潮众多的地方偷拍。但警方发现他上个月底就出没在这里犯案，有多少人受害还要理清。因应大型活动，平时晚间至少22名警力轮班维护治安，假日则是45名警察。两天的演唱会，每天会有435名警力在现场巡逻，维护民众的安全以及疏导交通。但年底活动多，避免有人趁机犯案，民众得多多注意附近的可疑人士。